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行玻璃。有这么一个主题，几年前就准备要做一期，但每次不是忘了就是忘了，耽搁许久。近日无意中再次看到，但早已经物是人非。不过也好，就当是个纪念吧，也适合感兴趣的朋友们细心收藏。这个主题就是世界上最大的树屋。树屋顾名思义，就是在树上建造的房屋。当然，如果使用纯木材建造，那就更加名副其实了。眼前这座世界上最大的树屋，并没有任何权威机构记录或评级，吉尼斯世界纪录中也没有这个类目。世界最大仅仅是树屋主人自己这么说的，但也没有任何一个人站出来质疑。这座最大的树屋就好像是在树林中的一座木质公寓，庞大的树屋由一棵高24米、直径3.6米的白橡树作为主要支撑，其他6棵橡树作为辅助支撑。整座树屋有10层结构，大约30米高。树屋内部拥有大约80个房间，在树屋的顶部还有一座钟楼，高高在上，好像一座鸟巢。这座树屋建造到这个程度，大约花费了14年的时间，可想而知，建造过程一定是非常艰辛的。如此巨大的树屋到底是怎么建造起来的呢？树屋的主人又是为什么要建造这座树屋呢？这座树屋本名为霍勒斯伯吉斯树屋，但它还有一个更广为人知的名字——部长的树屋。霍勒斯伯吉斯就是树屋的主人。从历史上看，伯吉斯似乎有一种树屋情节。早在1986年，作为当地的部长兼景观设计师和牧师的伯吉斯，为他的儿子凯文建造了一座小树屋。这座小树屋高出地面15米，有2棵白橡树和几棵松树作为支撑。最终，这小树屋变成了占地214平方米、4层6间房的丛林住宅。据说当时伯吉斯为此花费了约3000美元，其中建造树屋的大部分木材来自他工作的建筑工地和邻居们的废料。时间来到了7年后的1993年，伯吉斯在生活中经历了很多坎坷。某一天，当伯吉斯躺在床上时，他有了建造更大树屋的灵感。有一次在向上帝祈祷时，他说上帝向他展示了一个树屋的计划，其中还包括艺术墙和电梯。上帝对他说，如果你建造一座树屋，我会看到你永远不会用完材料。言外之意，伯吉斯理解上帝是让他建造一座世界上最大的树屋。于是从1993年开始，伯吉斯持续了14年，终于建造完成了这座世界上最大的树屋。建造树屋所需要的材料完全由捐赠或从棚屋、谷仓和车库中所回收的木材，看上去具有自己独特的有机感。至于屋内的家具、屋顶材料和有机玻璃天窗等其他材料，也都是回收回来再利用的。伯吉斯自己投入最多的是精力和体力，当然从金钱上来说，他自己也投入了大约12000美元，用于建造树屋所需的258000颗钉子。伯吉斯建造树屋的时候似乎也没有什么蓝图，10几年的时间他就这样坚持着。伯吉斯说，这座树屋的基础是上帝，而且上帝的承诺也没有问题，建造树屋的材料一直都没有用完。伯吉斯还说，我为每个人建造了它，这是上帝的树屋，他一直看守着它。当树屋建造进行到第14年，已经拥有了10层结构。根据伯吉斯的计算，平均每层高度约为2.7到3.3米。不过他从未测量过树屋的面积，但是估计大约有724到929平方米。这座史诗般的树屋由横板和钉子钉住，随机的木板为建筑增添了古怪的气息，为设计的混乱增添了随机的图案。多层走廊和房间构成了树屋的内部，所有这些结合在一起，形成了一个令人印象深刻的结构，让人联想到童话书中的一些场景。伯吉斯淡蓝色保罗纽曼式的眼睛闪闪发光，晒黑的脸上挂着轻松的微笑。他是个乡村男孩，但住在城里，并将自己与旧约中的约伯相提并论。伯吉斯微笑着说，上帝用我的双手把每一块都安置到位，但我得到了很多帮助。同时他还自豪地说，我一直宣称它是世界上最大的树屋，从来没有人挑战过它。建造树屋的过程中，伯杰斯也并非完全是一个人在忙碌，他的朋友康利经常会过来帮忙，砍掉木材并把它拖上台阶。康利说，这是一个真正宁静的地方。夏天的时候，树屋总是躲在树荫下，在树屋封顶之后，每周会有成百上千的游客自驾来游玩。
其中大多数都来自外地，他们都是通过口口相传而得知树屋的消息的。沿着封闭的螺旋楼梯爬上橡树的第一个树杈，伯吉斯说这是一棵赞美树，因为它的2根树枝像传教士一样展开，向天堂举起双臂。一个将长椅推到一边的庇护所占据了3层楼，并且在平常时间还可以当作篮球场使用。阳光或雨滴从绳索上方约 8.8 米高的有机玻璃天窗射入到这个开放的房间，里面有一个自制的十字架、祭坛和讲台。一个雪松树桩被伯基斯称为祭坛。古老的崎岖祭坛，你可以坐下来，在十字架下越过它。祭坛靠在一个 4.8 米高的十字架旁。伯基斯说，这里有篮球场，我把它看成幻灯片。他向我展示了讲台，它像4个十字架一样升起，2个给小偷，1个给基督，另一个十字架是我们都必须的单独承担。从4楼俯瞰圣所，好像拥有一个 VIP 区。一个古老的弧形教堂长椅被伯基斯称为树屋里最好的座位。这层楼还设有唱诗班阁楼和耶稣的彩色玻璃画窗。虽然是一位被任命的牧师，但伯基斯更像是一个自称是树林里的牧师。他说有些人是上帝派给我的，教堂甚至不让他们进来。其中一个灵魂在树屋中居住了3年，并获得了树屋守护者的绰号。这个人死后，伯基斯从树顶扔了一些他的骨灰，剩下的都埋在了树下。在结婚11周年之际，伯基斯为他的妻子建造了坎伯兰县唯一的顶层公寓，也就是这座树屋最高点的钟楼。顶部的钟楼里配备了由氧气瓶改造成的大钟，他们通过在7楼过夜来庆祝结婚纪念日。伯基斯的妻子说，这绝对是主的精神在伯基斯身上工作。当诺亚见到方舟时，我有点像诺亚的妻子。随着上帝的项目升上天空，伯基斯说他花了4到5年的时间才看到了除了树木之外的东西。曾经站在顶层钟楼下面的阳台上，游客可以看到一个花园，在那里伯基斯使用各种鲜花拼出了字母耶稣。伯基斯曾笑着说，这件事的全部信息是，如果你来到树屋并爬到顶部，你会在花园里看到耶稣，而传教士不必说一句话。经过10几年的建设，树屋已经成长为真正具有纪念意义的规模。部长可能已经实现了建造世界上最大树屋的目标，但实际上这座树屋也不算是世界上最高的木结构房屋。不过这并不重要。自从树屋建成之后，伯基斯在树屋教堂共主持了23场婚礼。平时呢，树屋也兼作篮球场使用。树木之间的这种结构是神圣灵感的结果。为此，在树屋下只有2个标志可以找到：欢迎和禁止吸烟。对于纯木质的树屋来说，这确实是有道理的。伯基斯一直维持树屋的免费开放，并保持良好且不断改善的状况。部长树屋位于美国田纳西州克罗斯威尔蜂巢巷。根据猫头鹰上的排行，这座树屋还曾是克罗斯威尔当地的第2大景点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四面八方被吸引来的游客越来越多，最多时甚至一周有1000多名游客前来打卡留念。但就是因为树屋已经成为公共景点，所以在2012年8月30日，树屋被州消防局关闭了。关闭的原因也是关乎于安全。树屋比法规允许的高度高出了18米，每周呢约有1000人来访问。与此同时，树屋内并没有报警和自动喷水灭火系统，而且树屋也不是由有执照的建筑设计师设计的。总而言之，树屋被关闭是因为没有遵守建筑和消防安全法规。当然，当地消防部门最担心的是大火灾可能会发生。对于仅由木头制成的结构来说，火灾会造成毁灭性的后果。对于树屋被关闭一事，尽管伯基斯坚持认为根本就没有树屋的建筑规范，但树屋被关闭，他也只能欣然接受。自从树屋被官方强制关闭之后，多年来一直无人维护，变得越来越破旧。由于缺少人气，看上去甚至变成了一座鬼屋。尽管树屋再也没有重新开放过，通往树屋的小路也被官方拦住，但是这并没有阻止人们的进入。除非有人一直看着这座树屋，否则总有人会找到进去的路啊。在部长的树屋被关闭6年后的2018年3月，树屋及其附带的56万平方米的土地被挂牌出售，要价为150万美元。随后呢，树屋有了新的主人，但新主人似乎并没有对树屋进行任何改造或修缮，树屋仍旧这样继续破败不堪。
不幸的是，1年半之后，2019年10月22日晚上，部长的树屋在不明情况下被一场大火完全烧毁了。整个毁灭的过程只有15分钟。当地消防部门表示，树屋是在当地时间晚上10点半左右着火的。等消防员赶到现场的时候，它已经倒下了。消防员只能让剩余的火焰燃烧掉，然后再清理该区域。根据消防部门的事故报告，消防员还设法控制了火焰，以免火势蔓延到树林里。报告同时指出，此过程中没有人员受伤。关于树屋起火的原因，至今也尚不清楚。但是当地消防部门发言人表示，当晚没有发生任何可能引起火灾的电气事故或者雷电暴风雨，除非有人站出来告诉我们他看到了什么，否则我们可能永远都不知道火灾是怎么开始的。由于树屋的新主人没有买保险，所以他拒绝了消防部门对树屋火灾展开调查。14年辛辛苦苦建成的世界上最大的树屋，被一场大火15分钟变成了灰烬。那树屋的建造者伯吉斯想必一定是最为痛苦的。不过在火灾之后，他反倒松了口气，甚至有些如释重负的感觉。当年这座树屋是通过上帝所建造的，最后这座树屋被烧毁，是不是也是因为上帝呢？让我们来听听伯吉斯最后怎么说。他说，在树屋里主持的大部分婚姻都没有持续下去。接下来他说了关于树屋的最后一句话：树屋一直很痛苦。来次旅行长一点姿势，我是曼妮，请留言、欢迎转发、点个赞。最后别忘了下期内容更精彩，我们形影不离。